这是公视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月21公视台记台的暗新闻，我是陈雅俊。首先来关心今仔日有啥物新闻重点。韩流报道，今仔日开始气温降低，拜二、拜三的上寒，中部以北可能剩7度尔。阳明山国小申请22、23要放低温假。咱的友邦图瓦卢有可能嘛会选择外向中国和咱台湾断交。咱的外交部表示，会搁加强和图瓦卢伫各方面的合作。罗西亚一个后备军人的太太去普廷的竞选总部抗议战争唔收煞，佮即问普廷到底当时才会当互伊的翁婿转去处理。新闻头起先来关心韩流报道，今仔日开始气温降低，拜二、拜三会上寒，中部以北的低温可能会降到剩7度。气象专家表示，明仔已经开始北部、东半部伫咧海拔800公尺以上的山区，亲像阳明山的林仔边，就有可能会落雪。所以，阳明山国小的课后照顾中心嘛申请22、23要放低温假。路面早起就到机子园详细检查土地的状况，正式加湿度大概是8、9成，估计一阵仔就使采收啊。希望平安度过这个寒流。也若种老叶农民也赶紧喷叶边的营养剂，加强来防范。寒流来，它会冻伤，也是会冻伤啊。只是说我们只是表面上给它喷一下，给它防冻而已。怕它会在更冷的话会裂果嘛，裂果就是要套成这样子。立冬上强寒流即要来啊，北部甲东北部升转寒，拜一、22暗时开始，华南云河区、东移各地有阵雨，温度增加，感觉更加湿冷。预计这波寒流上低温会出现伫拜2到拜3的透早。尤其到了23号及24号的清晨，会是在最低温的情形。那在这个情形下，在中部以北以及东北部、东部的平均的普遍的低温都会是在7度到8度左右。那如果是在沿海空旷地区或者是金山区，可能会再低1到2度。气象署提醒，寒流影响时间较长，请民众要做好防范的准备。专家分析，上新气象资料显示，原本有期的零度线伫西部已经对台北延到桃园，东部也已经来到宜兰。有嘅山区落雪所在，可能向下修正，800到1000公尺以上的山区拢有机会落雪。明天的晚上到1月24号是温度最低点发生的时候。今天看到最新的资料，看起来雪线明显的下修，在高度800到1200公尺左右的山区啊，其实也有机会下雪哦。专家分析，有小油爱注意冷高压南下范围，加水汽迅速度配合这上低温。以阳明山离主边为例，就算到时无够落雪条件，也至少会有水井甲落比雪情形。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学测的第2天，考英文、国文甲写作。伫咧英文的题目，有教师认为是真多元、真晚近生活，卖当考出学生的程度。因为国文即届文言文有占大约45%，教师认为是较中等的难度。另外，昨传出高雄做赢高中的考场，提早1分钟让铃仔收考卷，也是引起争议。大学学测第2天，全台将近12万的考生参加，早起就来到考场，对着学测头一天的数学 A 考试。高雄做赢高中考场发生前仔车提前单收考试单的情况，台北考生认为差1分钟也有真大影响。只有他们出现这样的情况，好像要全部重考，好像也有点怪怪的，为他们感到可惜。毕竟少1分钟，确实影响蛮严重的。如果发生在你们身上的话，我会觉得难过吧，因为1分钟感觉对了还是可以写很多东西。早起的英文课，高中教师认为讲，处在真多元、瓦近生活甲丰富心智，题目有鉴别度。写作方面也是以图片引导写作，考生应该是袂歹发挥。大家都好发挥的题目的话，对高分组的同学来说，那你要能够胜出的优势就在于，那你怎么样可以讲得比较好？当然包括你是不是马上可以想到一些漂亮的字词。
国文综合考试方面，文言文比例大约是45%。高中的教师认为讲，这个困难度拄好，兼顾语言甲高层次阅读的能力，也挖掘生活甲社会情形，也有流行电影的题目。也若国文的写作，底层题目各款是标签，爱学生分享对标签现象的看法，另外正义题目空胖的联想，爱对心灵的生态写到人生的感悟。两个大题分别检测的是统整判断的能力跟感受抒情的能力。你只要仔细的阅读题目，然后看清楚字里行间隐含的暗示或是限制，依循它的引导作答，就可以掌握写作方向，不会想不出来，不知道写什么。另外，当台考场第二天的考试大致上正常，日的面对社会组考生为主的数学比甲社会科的考试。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关心政治的消息。国民党派出韩国瑜参江启臣，要来选立法院的正副院长。不过，即马立委鲍坤基嘛有想要来争取，佮召开记者会回应民众党的诉求，就是要甲民众党来纠票。不过，韩国瑜无表达评论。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嘛强调，韩国瑜甲江启臣会坚定继续拼。直球对决，直接彰显全国基层百姓小草的民意。签国会改革成律师，国民党立委鲍坤基大动作伫花莲召开记者会，目标立法院正副院长这局，党内要推派的韩江培、韩国瑜甲江启臣。如果傅昆萁能够有机会来担任国会的领袖，18个月内没有完成国会的改革，就应该要辞去你就的职务。鲍坤基提出国会改革5大重点，其中立法院各项经费透明、健全听证甲调查权，拢回应民众党提出的诉求。佮过来该提起草案的力量，有票的意思相当。不过韩国瑜无看伊，甲江启臣各再请马委争取支持。个别委员他们的一些行动，我们不予评论。在野的所有立法委员团结起来，形成一股强大的监督能力，非常非常的重要。中华立法院最大党国民党要提院长的宝座，不过看鲍坤基恐惊引起另外一场争夺。党主席朱立伦搁再声明，韩江培一定会坚定向前行，无正面回应是不是抗退步。敢若讲22党团成员谈话会会展现团结，身为立法院关键少数的民众党会支持倒一边，也持续的观察。看起来到现在为止，只有傅昆萁有公开回应，所以我们希望说，凡是要选人先表达他愿意支持国会改革的意愿，那我们再决定说我们要支持哪一边的。党团会议里面会决定我们共同来支持谁，不管哪一党操盘，都是党团在操盘，不是要选的人在操盘。若是民进党团规划29党团会议通过继续杀游锡堃、蔡其昌连任，23是举行新科立委共识赢。这2场会议，现任副总统、民进党主席，也是总统当选人赖清德会亲身到立法院出席，创下历史上头一例。记者综合报道。顶礼拜，伫咧大选结束了后，咱的前友邦诺如就和咱台湾断交，挖向中国。即马佫传出咱的另外一个友邦图瓦卢，嘛有可能伫因月底大选结束了后，换和中国建交。咱的外交部表示，图瓦卢拢会向国际来表达真支持台湾，咱是真珍惜这段邦谊，嘛会加强和图瓦卢各方面的合作。到25诺如宣布甲台湾断交转向中国了后，外媒澳洲人报最近报道，台湾太平洋友邦图瓦卢的驻台大使潘恩纽，伊讲，烦恼后礼拜大选过了后，图瓦卢也有可能学诺如转向甲中国建交，等于是甲台湾断交。土国朝野也在我国顺利完成民主选举后，致贺总统及副总统当选人，并重申持续坚定守护两国邦谊。台土两国关系建立在自由、民主、法治、人权的普世价值上，双方珍惜彼此的坚定友谊，未来也将在各领域中持续强化合作。中国要伫2019年用建设人工岛的方式，要来拐国土渐渐去海水淹去的图瓦卢，迄个时阵互拒绝。不过即马传出中国佫以类似的手段诱挖，对台湾进行外交孤立的意思相当。透过挖台湾的墙角，对我们施加政治压力，那进行外交孤立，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与美国还有西方盟国在太平洋地区的
对抗跟竞逐。中国也尝试在太平洋地区建立它的海外基地、海外军事基地，那并且强化跟这个区域的岛国合作。学者表示，这除了是对台湾施加压力，嘛凸显中国在太平洋地区的扩张，也加对抗美国的态度。同时，美国在太平洋地区的重要盟国澳洲，原来会干涉在内。中国去跟所罗门群岛建立外交关系，未来如果中国去强化这边的关键，它就可能可以作为去切断美澳联系的枢纽。澳洲实际上在去年11月也有跟图瓦鲁签署一个友好协定，那它实际上也是有意巩固这个跟图瓦鲁的这个关系，避免它可能在未来导向中国。学者认为，新政府需要外交战搁再加强，第二是外交甲维持邦交国这个层面得到平衡。外交部是讲，台湾会甲太平洋友邦，会甲理念瓦近的国家深化合作，严防中国渗透甲野心，阻止威权主义在印太地区或者是全球的扩张侵略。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罗西亚总统普廷要继续争取连任。不过，昨伫咧普廷的竞选总部就出现一个后备军人的太太，伫咧抗议战争唔收煞，而且佮质问普廷到底当时才会下令，互伊伫咧乌克兰前线红塞会当回厝。普廷的竞选总部内底记者为做一个2亿块的中心，打冤家甲真激动。Министерство обороны потратилось. Теперь надо из наших парней все выжечь, последнюю жизнь, да, достать, чтобы они пришли к нам просто кочерышками. А мне чего? Кочерышку, что ли, отдадут? 俄乌战争特别满2冬，为了补充前线士兵，俄罗斯总统普廷伫2022年9月宣布实施军事动员令，动员后备军人去前线作战。当地20有士兵的家后安德烈娃去普廷伫莫斯科的竞选总部抗议，而且当场写批要问普廷，什么时阵会颁发命令，让伊红塞倒转来。工作人员苛刻安德烈娃爱替打咧乌克兰前线士兵祈祷，因为因伫保卫国家。听到这个话，让安德烈娃的情绪是更加激动。А я что обратно получу? Что я обратно получу? Безногого, безрукого, больного. А вы не знаете, что там происходит? 俄罗斯为发出动员令了后，这后备军人的家后，就家己组成一个争取互红塞赶紧为前线倒转来团体，号名做回家之路，嘛显示出俄罗斯士兵的家属对战争无期限的发展落去，感觉生气甲绝望。结合社区北韩外长崔善基结束访问俄罗斯的行程了后，北韩官方媒体日益报道，俄罗斯对北韩支援乌克兰军事行动表达感谢，佮讲双方拢有意愿加深战略的合作。普廷嘛有意愿去北韩访问，北韩嘛讲俄罗斯甲北韩的合作拢符合联合国宪章甲国际法。若是真正去访问，嘛是普廷24天来头一届访问北韩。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另外一边，伫咧中东的冲突嘛是愈来愈恶化。以色列20针对叙利亚的首都有发动空袭，造成5个人死亡，其中4个人是伊朗革命卫队的成员。伊朗的总统就虽表示会对以色列展开报复。受到空袭的建筑一直庆祝，现场民众惊甲四界走。以色列当地20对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发动空袭，和民众真惊吓。يعني حوالي الساعة 10:30 صوت 3 انفجارات متتابعين ورا بعضهم. هن استهدفوا هي البناية اللي جنبنا هون وتعرف الواحد طاش ولاش. شو الأطرار اللي عندك بالبيت؟ كل شيء بلور، كل شيء المطبخ فيه سور البناية اللي وقعت طار وفات بالمطبخ عنا. 以色列长期以来一直针对叙利亚国内甲伊朗有关系目标轰炸，特别是去年伊朗支持的巴勒斯坦武装组织哈马斯袭击以色列了后，以色列对相关的打击行动采取更加激烈的手段。英国人权组织叙利亚人权观测站指出，以色列目标是伊朗革命卫队加亲伊朗巴勒斯坦派系的领导人，当时的飞弹是对一栋4层楼的建筑做攻击，造成真侪人死亡。伊朗的半官方媒体梅尔通讯社证实，革命卫队的叙利亚情报干部甲伊的副手，还有部分叙利亚士兵甲伊朗的平民，拢伫即届攻击内底牺牲。对此，伊朗的总统莱西发出声明，会对以色列展开报复。رئیس جمهور در پیامی جنایت اخیر رژیم صهیونیستی در حمله به یک منطقه مسکونی در دمشق و درماندگی این رژیم در مقابل رزمندگان جبهه مقاومت است و بدون تردید از سوی جمهوری اسلامی ایران بی‌پاسخ نخواهد ماند.
在叙利亚受到空袭的同一天，美国在伊拉克西部的军事基地阿萨德空军基地，也受到15粒火箭弹攻击，其中13粒互防空系统拍落来，另外2粒击到空军基地，造成1名伊拉克安全部队的成员受到重伤。美国官员表示，这个攻击是伊拉克国内武装分子发动的，技术在保护美国在以下冲突内底小听以色列。国际新闻台是唐平玉。镜头转来看苗栗，有一个77岁负责人，骑车对车路的上挂口直接就要切入去上内底车道要倒滑，还后壁一个骑车来的民众挡袂住，弄到不幸过身。另外，伫咧中华嘛有一只轿车违规驶翻头，结果去和一只奥多麦相撞，这骑车的人搁落落去边坡，好佳在是干那轻伤尔尔。穿红色外套4路的军人骑机车经过苗栗后人新港3路一路口，无注意后壁新秀车，就直接对车道上外边切入来要倒驶，后壁同方向4路这骑机车的人被火闪直接弄起去，2个人拢摔倒伫涂骹。这段时间，阮个囡仔拢嘛倒出来。意外发生伫19下晡2点外，民众听到烧弄声音真大声，拢出来看，发现这4路骑车的人已经无任何反应啊，赶紧通报119送病院急救。卢姓骑士伤势严重，送往医院急救。罗姓骑士经检测无酒驾情事。这4路骑机车人主要因为伤势真严重，急救无效，宣告死亡。另外，同一天暗晡5点外，中华139关道也发生一个车祸，轰弄到骑机车的人，同时也摔落去3公尺边坡。他有爬上来吗？救护车到现场时阵，受伤这骑机车的人已经家己爬起来啊。虽然人真清醒，也毋过因为正脚甲正手拢有明显的伤痕，救护人员紧赶紧甲伊指挥包包的，甲伊送病院救治。自小客车在该处回车时，与直行车彰化往南投方向直行发生碰撞，造成普重机车失控，跌落山沟。警方讲，这车祸是轿车违规来挡驶，后壁共向机车被火动直接甲弄到，加在骑车的人摔落去边坡了后，无造成更加大的伤害。警方也提醒开车的人，驶弯也是挡驶，拢应该注意后壁车流的状况，并且依照这个标志标线来开，避免意外发生。记者综合报道。过来看中华电中20半暝有驾驶公司管空气咧做地下工线试验，结果引发车路向逼开，好佳在是无引起人员伤亡。一间驾驶公司天光就赶紧派人来抢修，等待工线修复好势，通过压力试验了后，就会赶紧甲路铺好。车辆行驶伫咧马路上，突然间发现头前的车道规个拢扑起来，加在驾驶反应紧，还倒了一档，闪过障碍物。中央关电中镇湾接路20号暗时10点外，路面突然间亲像为地下爆炸共款，毋那拖沙粉规个碰甲路面顶悬，真大声音嘛惊到附近的居民。到底内底损害到什么程度？因为这是关系到咱所有镇民的安全，所以我嘛希望讲新庄天然瓦斯会当将这边的事故处理好势。因为发生的地点真晚近加油站，警消人员马上进行交通管制。调查发现，现场因为新庄雅数公司进行供线的测试，敢若是因为人员操作不当，所以发生爆炸。加载无造成人车的损害。雅数公司表示，因为供线测试是使用空气，所以现场并无加速外泄的状况。正常的释压是在常用压力的1.5倍，也就是会在我们常用压力是1.5公斤嘛。然后主要是测试2.5公斤，然后刚好压力超过2.5公斤，然后导致它管线从最脆弱的地方，管线的接头去裂开，导致造成路面的一个破损。新庄雅数公司21号天也未光，就派大型的机具进行开挖。天光了后，已经找到损害工线，而且开始进行更换。现场损害的路面差不多有3平方公尺。等雅数公司更换工线，而且完成压力测试了后，就会修复路面。记者中华综合报道。伫咧去年，咱国内交通问题是引起各界关注，甚至阁发起提倡行路路权的游行。因为今仔日行人零死亡推动联盟是正式来成立，就是要拍拼推动交通安全。
第是民国80年左右的台北市归景图行人零死亡推动联名讲，甲即阵比较，部分地区近年对有人行道变做无人行道，根本是退步。在民国80年代的道路，甚至是比较好的规划，就是还有实体的人行道，还有路缘，还有右转的车道。但是到同一个地方、同一个地图，现在的图纸资料库它反而是没有的。联名认为，对交通的设施和安全意识拢有真大进步的空间。加国交通相关团体成立零死亡推动联名，未来推动交通的座谈，举办应对活动甲工作站，也计划参加政府交通部门的会议。因为车祸事故司机查某囝伊爸爸也来到联名，并且对即要上任的总统赖清德发话，呼吁一定爱甲交通安全纳入未来施政的重点。那不然现在其实人本交通是一个非常小众的东西啊。对，那我们可能要把这个同温层再渲染开来。交通安全基本法已经立了，但是这个安全基本法立完之后，它以下的作用法到底是什么？作用法，然后还有行政规则、法规命令等等，到底是什么？这个目前还不明确。担任培训讲师的交通安全促进协会指出，尽管去年政府开始重视行人安全的议题，也完成道路交通安全基本法的立法，不过依然面临挑战，像是穿衫改衫的道路设计改善，抑有伫交通文化中形成多种车流的强化。政府应该甲民间团体力量合作，一步一步行向零死亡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秋冬收成了后，真侪农民拢会休耕换种花，嘛成做观光的好所在。中华今年就被乡镇规划花海节活动，伫咧中华市也佫推出动手做布袋戏红的体验，希望吸引大人囡仔来遮算了欢喜。规大片的花海，成袂少人来遮翕相。一般农民输人线拢会休耕也立肥，立肥开的花蕊，即阵也成做各地头的特色景点。今年中华市的花海除了互民众赏花，佫有安排布袋戏红的 DIY 活动，邀请去红仔大师饲盐轻的后代，来教民众安怎用环保材料做出简单的红仔。因为咱即摆小朋友较无机会接触咱的布袋戏红仔，透过这布袋的 DIY 活动，和小朋友实在安怎做布袋戏以外，咱就是教小朋友知安怎画边呢？1547，我就操作一身布袋戏红仔。参加活动的大人囡仔认真听老师的指示，先做红仔衫，然后画面、染头毛。袂少人是头摆做红仔，拢感觉真心熟。都来遮带囡仔来体验看卖安尼，足趣味的啦。传统的布袋戏啦，大家较早咱有布袋咧看，即摆较无咧看咯。是大人都会看布袋戏，嘛互因知影讲布袋戏好看。布袋戏红仔的老师表示，做传统的红仔，爱先为粗胚去红仔头、豆豆啊、丝芽的，再个彩绘、画面等等，需要真侪功夫。即便规划简单版的红仔，互民众对布袋戏有基础的认捌，嘛会当学安怎让布袋戏红仔，培养大众对布袋戏的兴趣，和传统文化走入生活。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嘉义县伫咧1937年设立的国家广播文物馆，是英国日本政府咧做心理作战广播的所在。今嘛文物馆就展出迄当阵的设备，互民众会当来参观认捌遮的历史。国家广播文物馆的导览人员详细说明水冷循环设备的功能。这套负责降低电波发射机的水冷设备，伫日本时代迄当阵是上好的科技。这届国家广播文物馆透过举办展览的方式，头摆开放予大家来参观。如果讲真啊上届先进的科技是这个台积电的2奈米吼，伫咧昭和15年的时阵呢，最先进的科技就是这个水冷镜的这个系统，因为呢，咱这个真空管会发热让真空管可以冷却以后呢，它的讯息才发得出去。国家广播文物馆指出，2楼的电波发射机甲1楼的水冷循环设备，是迄当阵日本伫第2届世界大战时，向中国东南亚放送消息的主要设备。这届展览就是要让民众知影日本时代在民用放送所扮演的重要角色。它是一个中波的发射机，这个中波发射机呢，跟这水冷却循环机组当年是一体的可以把讯号往这个东南亚、中国大陆发送那这个。今天透过这个展览的话，我们可以认知了解到，中央广播电台的一个时代的任务。这些物件拢真正
有够古董的，有够稀啊！你敢知影？这加尾搁找无当找到这种物件，所以我若有闲，我拢会做爱来遮行行打打的。这届展览除了展出过去唔捌互人看到的水冷循环设备以外，阁有邀请导演用拍影片的方式访问以前伫遮工课的工作人员，希望把这历史记录落来，互来遮的人更较了解国家广播博物馆的故事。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天气报你知，咱做伙来关心明仔载和未来3天的气象。北部地区9度至14度，中部地区10度至18度，南部地区13度至24度，东部地区12度至20度。还有外岛地区6度至18度。继续来关心未来3天气象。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记台下暗新闻，我是陈雅纯。稍等下，请继续收看台湾技术铺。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